又不一样哦，哈，男同志跟女同志那边不太一样。好，这个是一个刚才看的那个小孩子那个影片是从荷兰来。那我刚才有稍微说一下，荷兰是目前算是一个全世界大概最早承认同性婚姻的一个国家哦。那当然也包含其他的国家。我上个礼拜从葡萄牙也参加了一个所谓的同志的研讨会。那因为葡萄牙也是承认同志可以结婚的国家啊。那另外一个影片大家也看到了它里面也点出了一些议题。那个其中有一个议题，当然就是所谓的同志的家庭在公共的场合可能会遭受到什么样的待遇。那当然这里面又分男同志跟女同志，所以可以看到就是说在女同志接受到的待遇跟男同志那一边，大家还可以看到说，甚至还有人觉得很好。那也点出了一个在都市跟在德州的小镇的不同。那在都市呢，可能大家各忙各的，所以对于人群的那种人权的关心，相对于德州的小镇，好像就差别比较大。所以刚才因为说在乡下的地方，有时候对人的那个关心反而比都市还来得大所以是以上这两个点。那至于那个叶永志的妈妈，刚才嘉荣去帮我处理他说这边的确没办法看，可是他的电脑可以看所以有一点可惜如果他处理好了之后，也许我们待会再来看那剩下一些时间，我想跟大家简单的带一些我知道的然后好，我们从多元性别这边开始讲起，好。那其实我今天匆匆忙忙都没有跟大家讲我自己的背景，可能大家也是很多人大家是第一次看到我那我先说一下我自己的背景，为什么我会投入在这个多元性别的议题？我本来不是研究这一块。那我原来的背景是做教育统计，教育统计大概就是经常发问卷，然后去做一些调查，主要的对象、主要的研究领域大概都是跟教学有关，比如说教学的品质。所以我大概从1996从德州回来之后，我就一直都在这个做跟教学品质有关的研究，包含教学评鉴。教师评鉴、教学评量、学生学习的成效等等大概是我主要的研究这样。那会投入在这个性别议题背后有一点点原因。那主要有几个比较是就是说有远因跟近因近因要说的当然是我自己我自己在国中的时候，尤其是应该是国3那一年我有一天我的老师
就说他要去做家庭访问，他就说德胜请问你的家人什么时候在？这样那我就跟我老师说我礼拜六我姑姑都在那他就说他请跟我姑姑做简单的谈话，这样就所谓的家庭访问。那我现在请各位想想看就是说，在你以前的学习的环境里面你们的老师有没有去做过家庭访问？不见得是对你，但是对你班上的同学有没有做过家庭访问？有。什么样的情况他会去做家庭访问？好，什么样的情况他会做家庭访问？好像小学是例行性的。例行性的除了例行性的之外，还有什么样的情况会做家庭访问？有问题。好，什么问题来？好，什么问题他会做家庭访问？好，被霸凌，好，有可能是被霸凌跟行为有关嘛，对不对？有可能是他被霸凌，或者是他去霸凌别人，尤其是那个打别人的，有没有？就是我们还有什么情况他会去做家庭访问？翘课，好，跟功课有关的，对不对？好，我们就说品学，要么就是他打别人、欺负别人，就是品性的，我们所谓的行为；要么就是他功课一落千丈，或者功课不行，等等，好，那你们知道我的老师为什么要去我家里做家庭访问？偷钱？不是，打破学校玻璃。不是，因为我们班有人就是打那个球，打破学校玻璃很大一片，然后就要赔钱，所以他必须要去跟那个家长解释公学，让他回家解急所以也不是打破玻璃，也不是偷钱，成绩落千丈，那如果成绩落千丈，他今天不会站在这边那打同学都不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老师要去做家庭，说真的我不知道，所以他去我家里的时候，他跟我姑姑就是要跟我姑姑讲话，然后呢，他就暗示我姑姑说，请我离开，大人要讲话，对不对？好，那各位你们都有当过小孩子你们自己可能也有小孩，你越叫小孩离开的时候，小孩可能就越不想离开，就越想偷听，对不对？好，所以我姑姑叫我说请出去往后去投，我就躲在那个角落偷听偷听到底我的老师为什么要来我家里做家庭访问？那你们知道为什么吗？你们可能都不知道。我们刚才讲过什么功课退步或是偷钱或是打破玻璃或是欺负同学，都不是。我的老师一开始就说，你们张德胜表现很好，在学校很认真，热心公益，什么热心公益比如说我从国一，我们现在到7年级，我从国一不晓得哪一天开始，就会全班抬便当，抬3名。为什么？因为就是有一次我住在罗东有一次好像开学没多久，就是9月，然后就下台风，台风就停课1天。那比如说今天假设说今天是轮到他当值日生，可是那一天就是停课。停课的话，他就没有抬便当了，因为就不用来上学。那隔天呢，轮到他，那隔天轮到他的时候，他就抱怨说，应该要换他抬便当，因为他昨天没有抬。那他就跟他说，人家昨天就台风放假所以我幸运我不用抬便当所以今天应该轮你抬。所以他们两个就争执不下。他就说你应该要抬，今天已经星期4，你应该要抬。昨天我星期3，人家台风假，我不用抬。他就说不行，因为你还没有做，你应该要做，这样子他们两个争执不下因为那时候我在旁边再看不下去，我想这个有什么好争执的？我说你们不要争，我就抬，我就自己抬去就是抬去争这样子然后他们两个就反而看着我抬去争，你爱抬就通通让你抬，就通通让我抬。我就从此就每天抬便当，就抬到3年级这样，那只是其中一件事情，所以我还算蛮热心公益那像比如说我们放学不是同学都去补习吗？什么补数学、补什么的，都5点我们国中5点半会去
全班都跑光，就留我一个人就是扫地，因为我是当服务股长，那我就扫，我也不会太抱怨这些事情，所以我们老师就认为我很优秀，好，然后成绩也不错，所以要选我出来当模范生。可是现在问题来了，他就去跟我姑姑说啊，张德胜本来是很优秀，又热心又公益又什么什么，我们本来想要推他出来当模范生，可是这个问题来了，因为他很娘，就这样子，所以就不行，这是真实的。他就说那就不行。好，你觉得我姑姑会怎么说？现在重点来了，你觉得如果你是我姑，你要想到的是好久以前了，40年前这样将近40年前，你叫我姑姑怎么说？如果你是我姑姑，你会怎么说？因为现在老师已经这样说了，然后呢，你会怎么说？如果你是我姑姑，你会怎么回答？你会想去争取这个模范生吗？不会真的如果你是我姑姑，你会怎么说？很难可是这是真实的。我当场我在旁边好难过然后我姑姑就说，对，他从小就是这样，我们一直骂他，一直矫正他，一个用台语讲，你给他改，你给他改，用讲袂听我的老师又在架上面鼓，他说，对，我也一直在协助他，所以我也经常叫他来我前面说立正站好，讲话不要比手画脚，那叫我这样贴这样子讲然后声音要很大。那如果同学比如说不扫地因为我们还是会有排，可是同学都走光了，我也不会去跟老师打报告，老师就说你就要拍桌子这样子，可是我也不会拍桌子，因为我觉得那些都无济于事就这样。那我姑姑就一直讲，他们两个就一直讲说对啊，我们也都很想协助他这样我只是在旁边很难过。后来呢，我老师因为那个家庭访问总是要结束我老师就丢下一句话说，没关系，以后当兵他就会好，就是当完兵他就会好，对不对？可是我当了兵，离现在也很久了，而且我当兵也当得很苦，还当马祖，还当那个前卫尖兵可是我也很快乐也当兵也当得很快乐，可是好像也没什么改变可是这件事情就这样子过，就一直在我心里，就是说他好像也就这样子。可是直到我自己当大学老师的时候有一次是发生什么事情就有2个女同学跑来找我那时候我当学务长，他们就跑来找我说，学务长，我有事要跟你说。我说什么事他说今天我们在上教育实习，你知道吗就像你医生护士你都要实习，我们当老师也要实习，我们在大四有教育实习。那教育实习就是说，比如说下个礼拜你要到随便讲，比如说下个礼拜你要到这附近的中华国小要去实习，实习什么？比如说实习教体操，那你这个礼拜就要先在教室做给老师看，做给大学老师看比如说好，张德胜出来带操，看你会不会带这样看你会不会喊口令，比如说国民健康操1倍这样子那我们就有一个男同学，我也没上过他，我也不晓得他男同学是谁，因为是女同学来跟我报告。他说这个男同学他声音很细，所以他就出来带操，因为要轮到他就实习那我们那个大学的男教授就在公开的场合就跟他说，请你不要那么娘，好不好？就是请你不要那么娘，好不好？他说你这样下个礼拜怎么去带操？这样子，这个就这样没了。然后那个男同学就现场很尴尬。我想的是现在不是那个20-30年前，现在就是大概几年前但就是我在大学当老师的时候，所以那个男同学就很尴尬，全班也很尴尬，但是只有老师不尴尬。然后呢，那2位女同学就来跟我说老师，我们全班都很尴尬，然后我看到那个同学很伤心，就这样子。然后我的困扰就在于说，那怎么办？如果你们在座的是我，你会不会去跟那个老师讲？会不会？会跟那个大学男老师讲？你会不会？会还是不会？不会还是不会？像刚才那个好见义勇为的，对不对？你会不会？可这个情形更复杂。
是不是？会还是不会？啊，如果你们是我，你们会不会去跟那个大学老师讲？啊，有一点困难，对不对？因为如果去讲，他可能就会说：“哎，我在上课讲什么话，你怎么知道？班上是不是有人抱马掌？”这是一个困境。第二个困境在于是说，其实我最关心的是那个学生，那个男生，因为他的例子就让我马上想到自己，我就觉得说啊，原来即便到大学都还有这样的困境，那我很关心那个学生，所以我就跟那两个女生说，好，来跟我报告那两个女生，我说你可不可以帮老师转个话给那个男同学？他如果愿意，他来找我，我想要跟他谈利谈。他如果不愿意，不要勉强他，因为有时候这种很尴尬的事情，你还要再找他来，再跟你重新说一遍，我觉得那个很难。为什么？因为我自己有这样的经验，所以才让我觉得是说，哦，原来教育的现场不是像我想象的这样。那你觉得那个男生会不会来找你？会不会？你觉得如果你是那个男生，你会不会来找我？就很多的困境，对不对？好，那个男生有来找我，找我之后，当然我就会跟那个男生说，我可不可以去跟那个老师讲，跟那个大学老师讲？好，那我问在座的各位，你们想象一下，如果你是那个男生，你愿不愿意我去跟那个大学老师讲？好，不愿意哦。那不愿意就没办法改变现况嘛？你们看很多教育可以改变社会吗？那就不能改变啊，对不对？好，那个学生说不愿意，的确，那个学生也说不愿意。可是现在有一个很大的困扰哦，那个学生可不可以改变自己？他不能改变自己，他就是那个样子。我太了解了，你骂他100遍，他也是那个样子。就跟叶永志今天本来要播的影片给你们看一样。就是那个样子，那就是他就是生下来就是这样子，对。那我只是问那个同学，我就说，那你以后上课怎么办啊？好，上课因为你要实习呀，对不对？他说我如果能够不讲话，我就尽量不要讲话。我如果能够尽量不要跟那位老师接触，我就尽量不要。好，然后那时候我心里就很难过。我难过的是说，好，我刚才前面点出来，我过去都很关心什么？教学评鉴、教师评鉴，有没有？我不是说我原来的背景是教学评鉴、教师评鉴，我一直很关心是那个教学的品质，对不对？老师教学技巧怎么教 ，PPT 怎么弄，有没有啊？弄出来比较清楚，哦。但是这个问题我觉得一直存在，然后没有办法处理，对。所以这个才后来让我好像有一点觉得是说，当有时候我在讲很多教学要怎么样做才能够提升教学品质，才能够提升教育品质的时候，我忘记了还有一个很基本谈的就是我们对学生的认同，或者是我们对别人的认同，或者是我们太容易 judge 别人，尤其是当老师，我不晓得当医生会不会啊？就很容易 judge， 就是刚才有没有我们看那个影片，德州那个影片，那一个就是戴耳环那个男生，他不是点出了一个我好喜欢的关键字 ，Don't judge。我们这国内的人就太喜欢动不动 judge 别人，对不对？人家穿个衣服，穿个短他也要批评，穿个长他也要批评，头发留个长他也要批评，留个短他也要批评，头发太少也要批评，头发太多也要批评。你不觉得台湾的环境好像就这样？就动不动就是批评啊，对不对？房子住太大也要被你批评，房子住太小也要被批评，不是这样吗？车子开太快也要被你批评，车子开太慢也要被你批评。你有没有想想看，我们生活中好像就经常布满那种 judge others， 很喜欢 judge 别人，对不对？我觉得看那个影片，我最大的感触就是 don't judge， 对不对？你 judge 别人干嘛？那是别人的生活，他这样会影响你。所以后来我就觉得说，有很大的性别教育，我必须要跳出来做。好，所以我就补充了这一块，就是说，为什么我会有一个转向？否则，其实在5年之前，如果你说要我来谈性别，我根本不会理会这个的。我是说，我根本不是这个领域的人。然后后来我就慢慢接触，我就发现还蛮多的问题。
包含刚才我们前面一节所提到的男女性别不平等，有没有出生率不平等，做家事不平等，还有太多例子。后来我就真的是实际付诸行动，行动很重要。所以你可以去问以前我们花师的时候，我进去的时候，我进去当老师的时候，男生宿舍没有门禁，可是女生宿舍是有门禁的。门禁就是晚上11点，女生都要回到宿舍里面，要被点名这样男生呢可以不用，因为我的环境，我长大的环境就是这样。我以前是读台北教育大学，就是这样子。我那时代就是这样。但是自从我从事性别教育时，我就发现其实这里面有很多的不平等。所以我们花师的女生宿舍的开放是我争取的，我一直去抗议，就是像刚才这样抗议这样。在开会，我每次都举手。对，就是这样。还有厕所也是一样，把男生厕所改成女生厕所，也是我每次抗议。我说我们教育学院女生将近65%，就是65%都是女生，可是男生只有35%，对，35%。可是女生每次下课都排队上厕所。那男生呢？因为男生少嘛，男生小便也比较快，所以后来你以前的旧校区就是美伦的旧校区，敬业楼跟励志楼，后来有2间的男生厕所都会在我的抗议之下，都改成女生厕所。对，所以我觉得行动还蛮重要。好，那接下来我想有一点点时间，也许在多元性别上面，因为是医学护理界所以会比较清楚，所以这个部分我就跳过去。我要给大家其实是有一个，我认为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我想要问各位就是说，你们知道台湾的同志游行有几年了吗？10年。我请问你们有没有去参加过同志游行？没有。你们知道同志游行长得什么样子吗？这个是在你们 PPT 没有，我今天早上特别加掉的。我今天早上起来我就觉得是说，可能文字上就是说 PPT 就是说已经给你们的资料，除了那个我应该加一点，可能你们平常比较没机会接触的。因为过去我们看同志游行，可能都是媒体报道。就说穿得很大，有没有？就什么有一些什么裸体，不是裸体，什么上半身这样子。可是其实那个只是一小部分。那以台北的同志游行为例子我要放几张，就是这个是我今天早上加进去，所以在你们的资料里面没有。因为后来我觉得是说我要把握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这个，然后如果有时间我再回头讲前面的资料对，好，这个是我去年我带学生去台北参加同志游行，这个是在228公园，就10月27号228公园因为要在游行之前，我们各大队伍都要集合所以这是我的学生我带他们去那我也会跟教育部争取计划，就像你们办这样的活动这样的计划。所以我大概这是第3次我带学生去参加游行，那每一次我都会跟教育部申请计划说，我希望能够带学生亲自参加，让学生去亲自看见，跟媒体，因为媒体是别人帮你选的，记者帮你选好让你看，不是你自己去看，那完全不同。就像我刚才讲那个统一的例子一样，媒体帮你他们有时候媒体有媒体的操作，或是媒体有媒体的困难。我不是说了吗？各大报纸不敢写统一超商的坏话，如果你写了，你就不用上架。可是我认为一个大学生有很多东西，你不能只是让媒体牵着走，你要自己亲自去看。那一样的就是说，不管是医生或者是护理师，有很多事情，如果你能够自己有机会去看，你会比只是单方面从媒体。那一样的，我也是挑我们有照到相片。那好，这个是一张，这个是一开始同学就很惊艳，这个都同学照的，不是我照，但后来他们传给我所以你会看到有不同的装扮，我们就说请他来跟我们照相。这个是我们在那个总统府的前面那个广场但是这个你看到狗有没有？好，所以是一个很有趣的，对不对？好，一样的，这个也是小狗
好，这个是什么？好，这个就是他们有装扮的，好，一样的，好。那这个是另外一个，但是这个他会这样穿，其实他有一点商业的考虑，因为他们本身就是在卖这种裤子、内裤，在红龙，好，对，好，那这个又是另外一个团队，好，好，那这个是也有装扮成这样子，我觉得蛮有趣的。好，来，现在是我要说的这个重点，这个是什么？残障者，你说残障他们老师他们是要争取同志权利吗？不是，不是，好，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残障者，他们要争取他们的权利。残障者他们也想争取权利，那你说他怎么去参加同志游行？他是同志吗？我不知道，但是残障者去参加，好，这是一个，好，你看哈，先障的权利，好，再来，好，这是什么？这是美丽湾，大家熟悉。啊，美丽湾怎么也去了？哎，猜有没有美丽湾？这是什么团体？环保团体，有没有？他也去参加，是不是？好，环保团体嘛，对不对？猜美丽湾哈，好。好，啊，这是什么？来，各位，这是什么？护士嘛，好，对呀、为什么护士们去参加？啊？为什么？为什么护士也去参加？他们想要争取什么？你说啊，去年的同志大游行的主题是多元家庭嘛，对不对？好，那刚才我们有看到轮椅嘛，哎，他们去争取什么？因为去游行诉求都想要争取什么？对，然后有美丽湾，他们想要争取什么？对不对？啊，来，这个要争取什么？这个跟人家有关，这要争取什么？啊？超时，对呀、其实我们性别，我们都很关心呢，哎，只是今天的主题我还没有把那个带进来，对不对？这个所谓的 high working load, high demanding but low pay， 不是吗？哦，这个很严肃的议题吧？他们也参加，而且队伍很长哎，这只是其中一个这样照而已啊，对啊，所以如果你看，你就知道说哦，那个游行为什么会5万人？残障的队伍也去了，好，来再来，好，这个当然是另外，这个是跨性别，好，这个是泰国，好，这个是日本，好，这个是西方，好，这个也有，对不对？他们争取的是一个就是所谓的裸上半身的权益 ，OK， 好，那这个是中台湾也有人去，好，那这个又是另外一个团体，好，那这个是争取什么？你看这个标语，离婚